你们看我老婆多粗心，给我女儿喝牛奶，这么多牛奶，六瓶牛奶她不打白色的，偏偏打这瓶红色的。结果这个红色的是淡奶油，我就给她加点糖打发了，抹面包上。结果我老婆还说便宜我了。啊，我是一个比较喜欢吃奶油的人，从小就特别喜欢吃，那便宜就便宜我了吧。嗯，最后说一句啊，这个疫情期啊，家里面一定要有一个细心的，这个细心的人才能外出，这个粗心大意的人呢、啊、只能在家待着。你想吃啊？嗯，给我女儿来一点。还想再来一口啊？嗯，你叫爸爸。爸爸。哎，不要这么凶，温柔一点，爸爸。对，再温柔一点，爸爸，爸爸，嗯，差不多吧，来吧，应你要求来一口啊。你也没吃到奶油啊，来，这样，哎呀，可以了，感觉怎么样？嗯嗯。